Shadow Boss。明天三有口说，我是永叔，欢迎收看《爱影视章》第29弹卡包密西塔尔西亚的英雄新卡简评。如果你跟我一样期待这次的新卡包，别忘记点下喜欢以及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动态喽。明天就要改版了，如果还没有收看上三集的新卡简评的，可以快速去观看。除此之外，官方还在维修当天偷加了平衡更新，就让我们一起看看改什么样的东西吧。首先，第一张牌梅杜西亚娜由原本的八费改成了四费。梅杜西亚娜是一张途径必杀，这个从者可以一回合中攻击三次的从者，他的费数直接砍半，变成了四费。这表示了接下来新卡肯定是要出跟他有关系的。我猜想应该是一张的 token 卡可以拿到手牌中啦，也可以宣告就是梅杜莎回来了，我好期待啊！但我自己是觉得啦，他在现今环境的表现应该是比较偏于普普通通的，因为他就只是一张普通的控制牌。下一张黑暗天使奥利维，由原本的9费改成了7费，接着效果也更变成为入场曲，如果自己以进化解禁的回合会使自己的 EP 转变为3点。奥利维效果就非常简单，如画面上所示，这个改动之后让奥利维直接提前两个回合嗨起来，突破先攻两颗的限制是它的亮点。我自己觉得加上这个无法在进化解禁的回合使用这个限制，是怕龙族会在狂跳之后直接使用 EP 开始霸凌人吧。而改成了七费啊，也没有新的奥利维强，毕竟他不会回 PP， 也不会扫场。下一张暗夜公主斑比，原本的6费36体质改为成了4费35体质，他的命运抉择效果改成了剩余的 PP 为4以上。接着的话，他两个抉择效果分别改成了35的体质。另外，仁慈公主斑比啊，他的效果改成了不消费 EP 即可进化。每当有丛林蝙蝠进入到自己战场时，可以该从者必杀与守护效果，这个大放送。而血色女王斑比的话，他的能力改成了敌方能力无法指定此卡片，每当有丛林蝙蝠进入到自己战场时，会给该从者突进与必杀效果。没想到我老婆斑比啊，居然可以受到改强了，而且还是我之前一直在偷偷抱怨六费有够烂的这一张的斑比。原本的限制啊，真的是挺大的。来看一下，如果这张卡片在手牌中，自己剩余的 PP 为6以上的话，并且复仇状态已发动，注意要复仇状态，则会在使用这张卡片时，将其转变为命运抉择所指定的卡片。基本上每一只的斑比啊，至少都可以造出一只的丛林蝙蝠。可是啊，仔细想想啊，你会发现新斑比真的是强上太多了。而这个改动虽然说是有很大的增强啊，但是有强到哪里去吗？倒也还好。如果你四费的情况下啊，还要跟其他的会叫丛林蝙蝠的卡搭配来讲的话，会有点太重，也无法做到一个像是二费斑比一样强大的一个结场的效益。所以我认为应该是会有一张的新卡可以用 token 的方式去拉到这一张牌，所以才需要去做到一个降费。那以上的这十几张牌的改动啊，我个人是认为啦，它都没有比现今环境上来的强。但是这个版本啊，有一张的新卡，它可以给一张旧时代卡，可是它拉进来之后，能够成功的将它降费之后，用比较低的费数去排除它们。所以我个人是认为比较倾向是这样子的修改。准备来介绍新卡了，卡片分类的方式会依照画面上显示，彼此强度可能不会有太大的差别，以环境中的活用度为主要的依据。先说此文案截稿至通音新卡全出之前，我们就来看一下第一张牌吧。堕天使的加护一费法术，由暗黑天使奥利维与路西法之中增加一张命运抉择所指定的卡片到手牌中，并使其消费转变为5。奥利维应该是不用介绍，我们来看一下路西法吧。八费六七的体质，自己的回合结束时回复自己主战者四点生命值，进化过后的体质是98，自己的回合结束时给予敌方主战者四点伤害。很明显的啦，就像是我前面所说的，我这边先讲一下，你可能会觉得说，我有点马后炮，就是先看完全部之后才下到就是前面那个推论。但其实我的写稿是一路写下来的，所以我那时候在推断就是说，应该到时候给偷可能会降费。确实就是我当时所推断，并不是我看到之后才多加这一段的叙述，不然的话我刻意把它放出来，感觉也是有点给它硬要啦。因为我自己是认为，如果不给降费，说实在的，七费的奥利维真的无法在新间环境生存啊。那八费路西法到底是谁会直接给它拍下去？目前这样设计的强度啊，才有它的强度在。可是这张的一费啊，也可以在你空有一费的时候先把它打掉，然后先拿起来，所以本身的活性会再更高一些。进化类型的体系啊，再也不用怕没有进化点了，奥利维将会在新的版本大量的发生。至于路西这个六七的体质还可以回血，也是挺恶心的。B 加类通用性很高，不论什么样的职业都可以去考虑放它，只要是跟进化扯上边的。
巫师红卡轮回的大魔法师李维，四倍四次的体质，入场曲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与自己战场蓄积数两倍等量的伤害，增加一张红莲的法术卡片到手牌中。与如果本次段中啊自己已被消费的蓄积为7以上，则会回复自己的 EP 一点。进化时土之秘术2，给予敌方的主战者6点伤害。那红莲法术应该是不用再多做介绍啦，它就是一张已废的33的纸伤卡片，它可以点头或是用于结场。这是一张超简单暴力的斩杀，你不说我还以为是酸石迹象又回来了呢。直接花2土哦，就可以用5费打出9点的智商，还带有一个就是入场曲的结场，真的是神扯哎！后期还能够帮你回一批，不用担心不能够进化它。难道恶心土印要回来吗？另外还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其他的土印还要去解那个蓄积的任务数，他不用，他只要5费进化、6费进化，就可以把对面的18点给轰飞了。B 加类蓄积巫师必定放满，死灵红卡不灭海盗，7费24的体质，当僵尸或海盗僵尸进入到自己战场时，给予该从者即时效果。入场曲召唤一个僵尸与一个海盗僵尸到战场上，使该海盗僵尸的入场曲能力发动一次。谢幕曲召唤一个不灭海盗到战场上，进化时召唤一个海盗僵尸到战场上，使其入场曲发动能力一次。僵尸的话就是一张2费22体质的白板的从者，而海盗僵尸是一张3费22体质，入场曲死灵术2，获得谢幕曲召唤一个僵尸到战场上的效果。简单来说啊，你只要能够自己手动去进化这一张的不灭僵尸啊，不止可以直接一键铺满4张的僵尸在场都是二攻，除此之外来讲的话，这张不灭海盗啊是完全解不掉的，除非你去找到那个消失的手段。居然僵尸类的都出到红卡，那哥布林哪时候跟上啊？我个人是认为啊，他7费有点偏重，无法挽回局面，而且抗性也不是太好，很容易就被消失了。但现在啊，石林有各式各样可以提前拉出不灭海盗的做法，像是骸骨复苏、关德温，甚至是凯伦，我猜会有点像是之前海德拉的那种强度。虽然我个人是没有到很看好啊，因为毕竟海德拉你拉完之后下游盒通常都可以 C 斩了，那它将会是给王者召唤体系所使用的一张牌。D 类王者召唤使可以考虑选用浴火陨坠，3费法术，随机将一张原始消费为7以上的卡片由自己排队抽取到手牌中，随机给予一个敌方从者2点伤害，此行动将进行2次，如果追击状态已发动，则由原本的2次转变为5次。有特殊的检索效果，就是它最明显的亮点呢，很明显就是它故意设计给拉龙工程以及塔拉克斯的牌组，再搭配到这次龙族新的金卡，直接集持8+7+7 OTK 带走。哇靠，龙族到底要多无脑啊，我怎么觉得法夫纳马上就要失业了。 A 类有特殊检索，未来可期，公主们的遨游零费法术，由魔眼蛇神、美杜莎与暗夜公主版比之中，增加一张命运抉择所指定的卡片到手牌中。魔眼蛇神、美杜莎的效果是5费24的体质，自己回合结束时随机给予一个自己的毒蛇必杀效果，自己回合结束时随机给予一个毒蛇守护效果，入场曲召唤三只毒蛇到战场上，接着进化时会增加一张美杜西亚娜卡片到手牌中。暗夜公主斑比啊，前面的效果应该已经看过了，如果大家还不清楚的可以倒回去看哦。我超爱的两位主战者成功贴贴了，不管是蛇轴或者是蝙蝠轴都超棒的啊，所以说那个蛇轴到底要加强没啊？难怪啊，官方要在这一次的平衡更新加强这系列的卡片。当然我认真说啊，我认为 buff 过后啊还是跟不太上环境啊，除非啊他这些牌拿的是有特殊用意要跟其他的牌作为搭配的，不然真的是有爱才会放他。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好的，本集的内容全部的红金卡就到这里结束了。接下来晚上将会来打7周年的 2 Pick All Star。另外，明天早上呢11点到2点，我们再一起相约看所有的铜银卡吧。接着一起来看看超帅气的水银登场。我是乐章游戏的魔王城老板与风叔叔，我们下回见哦，拜拜。この身は不滅、悪を溶かす。水金よ、不滅の盾よ、悪しきか否か、堅牢の意志か、水金の加護、意志を形に、視界は揺るがず、銀は瞬く。